Hello， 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林。今天上班没有拍影片，因为今天下大雨，所以呢，今天的这个上班影片就结合这个中餐。好，那今天的中餐呢，礼拜三应该会比较不一样，因为昨天有吃控肉，今天应该不会再吃控肉，会是比较特别的肉。好，那今天的汤呢是这个馄饨汤，这边还有这个豆腐，然后这边有这个蛤蜊加那个冬瓜丝瓜。那这个是红烧肉，哦，不得了，三色蛋，这个非常好吃。好，那这个是素食的，这个是今天的香蕉，然后这个是今天的饭，这是今天的大姐，大姐每次煮完就会擦干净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煮完就很累了。啊？很累了哈。啊，跟大家鞠躬，谢谢，谢谢。